大家好，我是 Sandy， 他是香港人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带大家进去看一下。好，Sandy，请进。好。那这个房子呢，是坐落在美国北卡罗来纳州的罗利的这个城市。那这个是属于 Wake County， 是一个非常好的学区 location。那这个房子的售价是1.1个 million， 就是说110万美金，换成人民币的话，大概是700万左右人民币吧。就是说在北卡州这边的话，这种户型是相对来说会比较少一点的，然后它属于那种。就是说 customized build， 就是说会比较按照你的喜欢的那个 style 来建造。我看出来它那个 style 也比较新型，像它这种木纹，而且这种就是颜色的搭配，我也很喜欢。那你看这个，美国人很喜欢用洗碗机哦，就是说这个用起来会也比较方便一点。其实我也很喜欢。对，像我们这种懒人的话，就是没有洗衣机是不行的。然后这个是放肥皂的地方。这是洗碗机，然后这个的话有一个 built-in 的这个垃圾和回收桶，就是说藏在里面，你基本上看不到你的垃圾桶在哪儿。然后这边的话有很多这种 cabinet， 就是柜子啊什么的。它最大的特点就是这个只是一个上面的构造，像这个是分开的，下面是可以放东西的，然后煤气走下面冲上来。这个是一般。就是说这个空间来说，像2020年的、19年的房子都是这个设计。这个呢也是非常特别的，它是可以放水的。你像你平时做菜忘记水了，你就这边可以加汤，就不用把这个我就不打开了，有可能真的有水了。这个有水吗？它肯定是关了啊。这个是属于这个厨师专用的一个这个放加水的这个空间。那这个也非常挑高哈，就是说不知道是不是特别适合中国人。像我们中国人的话，做饭就希望这个抽烟间会猛一点。这个房子特点呢是在这儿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个柜子吧？柜子吗？是吗？我们打开看一下啊。这是一个隐藏式的冰箱customized built-in 的冰箱，就是说在很多的高贵的房子里面，豪宅里面都是做这种。这个太好看了。对，这个 customized。冰箱的话是要约一个专门的公司来测量，然后按照这个做的。那费用的话也是会贵的。那这个是冰柜哦，你看。这个是个 freezer。对啊，就是一个 freezer， 现在还没有东西了，你以后可以放很多冰淇淋，肉啊什么的就可以放到这里面。但是你感觉像这个整体的设计是不是非常的？好喜欢 ，surprise！ 你想要找冰箱完全找不到，以为这是个柜子，结果一打开，对，这个感觉就是特别的舒服的那种类型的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是按一下这个 open， 哇哦，电动的。然后呢，往下面就是 close， 这个是微波炉。哇，对，喜欢吗？喜欢。对，这个的话，在加州和纽约那个大城市，他们也经常用这个，都10多年了。像现在的话会比较流行这种double oven， 就是上面是烤箱，下面也是烤箱，因为美国人特别喜欢烤蛋糕啊，烤牛肉啊，就是烤一些就是烘焙的那种食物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现在的话空间比较大。如果你买一个100万豪宅的话，一定要记得厨房一定要多花点钱，然后就是要买漂亮一点的厨房。对，因为你花时间就是说90%的时间白天你都在厨房里面，我觉得就是每个女孩子都要买一个非常漂亮的厨房。对，我买房的时候也是特别看重厨房的设计。我们过来看一下这边，就是厨房后面有一个pantry。Pantry 的话，它用木头建了，然后它这个挑高，整个房子应该大概有10到11个 feet， 就是相当于高的话就显得空间大。下班回家之后会把衣服包包挂到这里，然后你就到这换鞋子。这个是车库，把那个开发商就把这个 builder 的就把这个洗衣房放在楼上的缺点就是它有时候会吵。还有一个就是洗衣机烘干机坏了，那个水会从上面漏下来，会就是说损坏这个屋顶和地板。所以很多人还是喜欢1楼有洗衣房的。然后洗衣房它这里有一个 sink 也是一个优点，大。所以就是自己做。
做房地产的话，还没有看到过这种2层的这种设计。对，这个很特别。对，我还是觉得这个厨房是我最喜欢的 dream house。哎，你看一下这个就是说这个抽油烟机，抽油烟机的话，它是整个很欧式了，很大很宽。对。然后这种的话叫 KitchenAid，好像就是这边最有名气，然后就是说比较 luxury 一种的那种牌子。它出很多家电什么的。对对对 ，KitchenAid 是美国的一个大牌子，然后它是非常非常的耐用，然后就是说做商业的会比较多一点。把它搬到这个居民住的话，这应该是比较高档的那种。这种厨房的话是我的 dream style。